是谁在办演唱会？不，是新山关卡大停电，越低族摸黑过关。家人们，新山关卡阻塞现象见怪不怪，谁想到这一次竟然大停电？位于柔佛长堤的苏丹伊斯干达大厦，12月5日约晚上8时停电，一直到第二天上午9时13分才恢复电工，足足停电13小时。柔佛州务大臣拿督翁哈菲兹对此不悦发文，直指这情况为难了关卡使用者，也使国家蒙羞。至于停电原因，国能事后解释，当局从前晚8时至昨日凌晨，对苏丹伊斯干达大厦的变电站进行定期维修，并准备了10台备用发电机暂时供电。可是其中1台发电机多次故障，导致整栋大楼的供电中断。沟里gas汤完全没有电，突然间没电了，人很多，你看全部发生什么事？沟里哦。经此事件后，国能将遵循柔州政府的建议，使用替代能源，以进一步加强关卡大厦的电力供应系统，确保未来供电稳定。昨晚突然大停电，自动通关系统无法操作，入境大厅更是人满为患，有的越低族选择打道回府。在这情况下，官员唯有采用人手在护照盖章。虽然在又热又暗环境下等候通关，关卡的整体效率还算令人满意。有的民众认为，不仅开启了逆向通道，而且护照盖章速度相当快。由于大停电，许多等候通关者都亮起手机，有人幽默笑称，这下真的很像在看演唱会。